你给我放开，把你烫死，他烫死了我跟你讲。我跟你讲，我今天不可能给你放开的，你别想了，我放开你，你又要去打麻将。哎呀，我都跟人家约好了，我不能杳无音信啊！你约好什么约好了？你每天都约好了，天天除了打麻将就是打麻将，衣服不洗，饭不做，天天什么事都我干，我一个大男人天天围着锅台转，有这样的吗？还有你这样，我还有没有朋友跟我玩了？我哪有朋友？你那些狐朋狗友全是打麻将的，有什么好沾的？不沾他们。给我放开，听到没有？我不可能给你放开的，你别想了。我跟你讲，爹，我让你吃不了兜着我，你信不信？你吓我呢？我是被你吓大的吗？我今天治不了你，我都不是男人。啊，你干嘛？啊！哎呀，你妈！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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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这个，我治不了你，我都不是男人，知道吧？我就打个麻将怎么了？不能打！我就打！你什么时候认识错误了？什么时候我再给你放开，知道吧？你还想打麻将呢？到现在还不认识自己错误呢？我没有错，我就打个麻将怎么了？啊！你天天在家那么了，我在家洗衣服做饭带孩子，你天天打麻将，你还有理了？那说明你是好男人呀，家里没有你都不能行，说明你好，你可知道？你别跟他贫嘴了啊！就你这样的娘们，我想说，不要也罢。毛是不是给你脸了？你把能不能过了？赶紧给我松开！我再要最后一次，听到没有？我不可能给你松开的，什么时候认识错误了，什么时候我再给你松开。我没有错，我跟你讲，你到底能不能过？不能过就算。哎呦，你还挺硬气哈！我看你起来了，你起来了！你看我起来，我打不打你？你看我要不要给你补给你弄死啊！来，你再吓我来，你起来呀！我走开！我就最后一次，你干嘛？就不给你弄了，我就不给你弄了，我就不弄怎么的？你就不弄怎么的？什么时候承认错误？什么时候给你弄开？我没有错，还没有错，还嘴硬吗？嘴硬吗？哎呀，错没错？哎呀！错了！那你给我发誓，下次再也不打麻将了。我发誓，我这怎么发誓？你给我松开，我发誓，我以后再也不打麻将了，行不行？我给你松开，你发誓哈。好。我松开。哎呀，这样舒服了吧？给你解开了，嘿嘿，正好我也饿了，你给我搞点饭吃去吧。饿了。想吃什么？我想吃什么呢？想。吃点饺子吧，你去包点饺子给我吃。想吃饺子啊？那我去给你包一个哈。哎呦，真好，媳妇，你终于变好了。你说你要早这样的话，咱俩日子过得多幸福美满呀！幸福、哎、美满。我想给你包饺子啊！我想给你包饺子，来，我给你包饺子啊！给你包，吃什么馅的啊？馅的，给你脸了，你有什么资格来管我啊？你有什么资格来管我？我问你啊，我打个麻将，打麻怎么了？我一天天真给你脸了，吃饺子，吃你大个烂吃！哎呦我的妈！你给我找死！妈，一点不吃你妈，你上我家我看你，滚你！吃！狗改不了吃屎！你说谁狗？你说谁狗？你说谁俩？你说谁俩？